新皮肤它来了，兄弟们，来感受一下，等死我了，感受一下它的气势啊！音效呢？听一下，还可以啊，传说限定嘛，好歹是传说限定啊。他这个出场很有感觉，他那个什么陨石啊什么的又补天啊，这种挺有感觉啊。还可以啊，还可以啊。补完天之后，后面那个背景我觉得还蛮好看的啊，跟那种修仙世界一样啊，那种感觉啊，还可以啊。再来看一遍，这个走的感觉，这个平 A 的感觉，一技能的感觉，哎，可以，不一样，不一样，这个感觉不一样，感觉是很微妙的。A 到他身上会爆炸一下，你知道吧？越 A 越有感觉。我有一闪，你看我后面的这个拖尾，这个皮肤走起路来很飘逸，飘来飘去的那种啊，仙气飘飘。1、2大镰刀试一下。哎，他会叫一声，可以啊。这个值不值得买？必须买！出了皮肤我就买，我送100套。3年呐，你们知道这3年我怎么过的吗？3年不出皮肤啦，我还在乎它好不好用？当然，它肯定不会差。就这个音效，你需要多去适应一下。和那个现在的皮肤的音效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个感觉，毕竟如果你出个新皮肤，你还和原本的皮肤一样的感觉，那就没什么好处的，对吧？来种新皮肤，来种新的感觉也是不错的，对吧？13句技能音效3种形态，今天12点，记住了，秒爆这个皮肤。